惊险画面来看到，彰化一处空地发生了火烧车。那么根据车主表示呢，当时车子准备要退后时，疑似稻草堆太厚了，导致车子空转产生火花，瞬间起火燃烧。好在当时车上的大人跟小孩都有及时逃生。附近民众说，这个空地因为台风的影响，堆积了很多稻草梗是没有办法清理的，但是没有想到还因此酿成火烧车。火烧得又快又旺，熊熊烈火夹带黑烟直窜，整台车被火吞噬，还传出爆炸声响，看得人头皮发麻。意外怎么发生的？来看监视器，车开到空地没多久，竟然烟雾弥漫。车上爸爸跟小孩赶紧下车，爸爸还打开后车厢查看，但伴随着浓烟还有火舌窜出，眼看没救了，他们赶紧拿车内物品快逃。消防队到场救援，但车子已经烧到只剩骨架。40岁的陈姓驾驶试图救火的时候手部受伤，跟儿子坐救护车到医院。只是这火怎么烧起来的？目击者说，疑似是之前台风害的。等你做老水的，哎，地上拢淹起遐几堆，吼，啊，把旧盖又不起来，看那土干那是土盖，变的拢啊。据了解，彰化秀水乡三义巷这处空地因为台风影响堆积很多稻草梗，无法清理。驾驶开到这里想倒退，疑似稻草堆太厚，导致车子空转产生火花，车子瞬间起火。倒车的时候没有办法出来，然后下车查看之后有发现车子有起火的现象。陈姓驾驶带着小孩出门，却发生意外，谁也没想到疑似台风过后还没清理的稻草酿火烧车，害他们成了另类台风受灾户。记者陶茂这样报道。